年6月办奥运会，啊，南京嘛搞奥运会嘛，就是准备办奥运会的。前方到站，富春江西街站，请不要倚靠车门，做好下车准备。不下车的乘客，请往车厢中部走，不要站在车门处。The next station is 富春江西街 station. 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个座。The next station is 富春江西街 station. We are now at 富春江西街 station. Please get off at the left side towards one direction. 每个人都有1个小时的。看，但我们做的没什么事啊。好几站呢。对，真的，这里还他妈的，妈妈呢？南京啊。哦，在这里。哪呢？在这里。后面的，后面在后面。完蛋了！哎呀，他又要在中间了。他本来如果是没有这一站的话，咱们就顺利过了。结果你看，前方到站圆通站，此站可换乘地铁2号线和10号线，请不要倚靠车门，做好下车准备。那人是他的爸爸，是他的师傅。你看过这个奥特曼吗？你怎么知道的？华彩天地呀，帮忙。华彩天地。什么叫华彩天地？什么？亲嘴。这年是啊？华彩天地之前有很多的大的奥特曼雕像啊，放了奥特曼动画片。对，泰山奥特曼。
苏醒过来吧！今天没玩过吗？没有。昨天睡眠你忘了吗？昨天我们来这边的金奥，看到了吗？昨天？那个金奥贝尔蒙酒店那个。哦，原路站到了，没到请公园，在前进方向左侧下车。这趟是公园转一转吗？请您主动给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个座。此站可换乘地铁2号线和10号线。We are now at Yuantong Station. Please get off at left side to 10. 爸爸校服可以脱吗？不多马上等它下去。那是谁脱的？谁穿？哇，谁穿这么多？里面穿个羽绒服啊？热死了！是谁可以脱，我不能脱。你把那个，来，你把两块马克的。过来，过来。好嘞。你很热吗？等下把那个外面那个黄叶的脱了。你也可以把它拉进来。完蛋了，前面绿灯太辐前方到站，博览中心哎呀，已经东门站，辐射了。请不要倚靠车门，做好下车准备。那个谁？不下车的乘客，请往车拉开来，拉开来，拉开来。不要站在车门处。The next station is Expo Center East Station. 没有2天。你妈给穿多少啊？我去。你问你妈能不能脱吗？我问你妈爸爸妈你这年穿的我比1、2、3、4、5。啊，你这个里面没穿出来。穿5件。万一穿4件，你穿5件，差的。我穿4件。我穿了4件。喝点水吧。等一下吧。博览中心东门站到了，请在前进方向左侧下车。请您主动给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个座。We're now at Expo Center East Station. Please get off at the left side towards Wanli direction. 对，还有医院呢，爸爸。儿童医院。对。我记得那站叫友谊街。对，友谊桥啊。还是友谊的友谊街。友谊桥还是友谊街？玩友谊桥。友谊街。友谊街啊。嗯。我看一下。太远了，你看不到。绿灯黄灯要有31秒了。前方到站江山大街站，请不要倚靠车门，做好下车准备。不下车的乘客，请往车厢中部走，不要站在车门得看处。那个绿 The 灯。 next station is 江山大街 Station. 啊，吓死了！牛掰！我前面还有，看来前面得6、2、8、27、26、24、25、26、27、28、29、30、31、32、33、34、35、36、37、38、39、40、41、42、43、44、45、46、47、48、49、50、51、52、53、54、55、56、57、58、59、60、61、62、63、64、65、66、67、68、69、70、71、72、73、74、75、76、77、78、79、80、81、82、83、84、85、86、87、88、89、90、91、92、93、94、95、96、97、98、99、100、101、102、103、104、105、106、107、108、109、110、111、112、113、114、115、116、117、118、119、120、121、122、123、124、125、126、127、128、129、130、131、132、133、134、135、136、137、138、139、140、141、142、143、144、145、146、147、148、149、150、151、152、153、154、155、156、157、158、159、160、161、162、163、164、165、166、167、168、169、170、171、172、173、174、175、176、1
发发这边吗？ We are now at Jiangshan Daji 旁边 Station. 是发发这边吗？ Please get off at the left side towards 下次记 one 住了 direction.，带你最需要的东西，知不知道？所以要包一下自己背，懂不懂？你看带什么不需要的东西，你看你重不重？知不知道？知不知道？有个红色，对，有个绿色。不要带那好。南京第一个大桥就是南京大桥，这是南京的第一座大桥。再往前推，要是没有南京大桥的时候，肯定建好长时间吧。南京大桥建了有，以前盖了多长时间，还是盖好之后过了多长时间？以前盖了应该有1个盖了好像盖了有5、6年吧。那时候建造是没有现在这么发达。现在好多模块式的、长征的，不是做好了直接拿原来装的。医院到了。来到医院。友谊街站到了，请在前进方向左侧下车。请主动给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座。We are now at UEG station. Please get off at the left side towards one direction. 好幼稚呀！放那么多热气球干什么？你只会画热气球对吧？第6站才能到那个。现在叫啥名字呢？我忘了。前方到站平凉大街站，请不要倚靠车门，做好下车准备。有啊。不下车的乘客，请往车厢中部走，不要站在车门处。The next station is 平凉大街。加油！再来一遍。再来一遍。2、1。平凉大街站到了，请在前进方向左侧下车。请您主动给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个座。We are now at 平凉大街 station. Please get off at the left side towards one direction. 友谊街站到了，请在前进方向左侧下车。请您主动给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个座。We are now at UEG station.
Please get off at the left side towards running direction. 不走，不要站在车门处。The next station is Expo Center East Station. 博览中心东门站到了，请在前进方向左侧下车。请您主动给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个座。We're now at Expo Center East Station. Please get off at the left side towards running direction. 通站，此站可换乘地铁2号线和10号线，请不要倚靠车门，做好下车准备。不下车的乘客请往车厢中部走，不要站在车门处。员工站到了，请从列车前进方向左侧车门下车。请您主动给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个座。此站可换乘地铁2号线和10号线。We are now at Yangon Station. Please get off at left side towards running direction. Please get ready to get off for transporting to Metro Line 2 and Metro Line 10. 我
江西街站到了，请在前进方向左侧下车。请您主动给老人、孕妇、抱小孩的乘客让个座。The next station is Fuchunjiang Xijie Station. 前方即将到达本次列车的终点站——奥体中心东门站，此站可换乘地铁2号线，请不要倚靠车门，做好下车准备。The next station is the terminal station, Olympic Stadium East Station. Please get ready to get off for transferring to Metro Line 2. 终点站奥体中心东门站到了，请带清随身物品全部下车。欢迎您再次乘坐南京河西有轨电车，此站可换乘地铁2号线。We are now at the terminal station, Olympic Stadium East Station. Please get ready to get off for transferring to Metro Line 2. 我说母乳不找，出去搞不清楚的。